公元1997年，戴拿承载全人类的希望，一举将黑暗行星古兰斯菲亚消灭。强大的漩涡让戴拿也深陷其中，到头来连对那个女孩子告白的机会都没有。自胜利队竭尽全力射向黑暗行星古兰斯菲亚时，遭受重创的斯菲亚开始反重力牢牢牵制着移动要塞，生命垂危之际，戴拿奥特曼挺身而出，发出索尔杰特光线轰向对方。受到戴拿光线打击的斯菲亚引力慢慢减弱，众人迅速启动移动要塞，脱离危险区域。坏消息接踵而至，黑暗行星古兰斯菲亚来到地球上空，扬言要把地球、文明乃至各个宇宙一并吞噬。胜利队队长眼神坚定，他绝不允许这种事情发生。这时飞鸟和良酣战归来，飞鸟表示，斯菲亚张开屏障的瞬间会露出里面的内核，只要我们击中火力攻打它的内核，那么它必定会露出破绽。而队员们表示，你是怎么看到的？面对队员们之间的猜疑，飞鸟不知该如何解释。就在这时，或许总监根据监会队长一样，早已知道他的真实身份就是戴拿。众人听后不敢相信，反攻的号角吹响了。在全人类的目送下，飞鸟踏上了拯救宇宙的征程。下一秒，我出发了。飞鸟驰遍生气来到宇宙中，他直面迎向黑暗行星古兰斯菲亚。纵使戴拿知道这次可能有去无回，但为了全宇宙中的生灵，他不得不这么做。戴拿召唤出双剑，将眼前的烈魂全部斩灭。剑时机已经成熟，胜利队祭出了新麦克斯炮，强大的光流喷涌而出，响彻整个天际，给予黑暗行星古兰斯菲亚最疼痛的打击。剑内核已露出，戴拿迅速蓄集索尔杰特光线，直冲黑暗行星古兰斯菲亚内核，将它打爆。伴随着斯菲亚的消亡，周围产生了巨大的漩涡。戴拿正欲离开，却没想到还是晚了一步，被强行吸入了进去。宇宙也回归于和平。太阳再次笼罩整个大地，可那个男人却没有回来。或许这是命运的缘分吧，让他们在另一个时空彼此相遇。璀璨的光芒下，飞鸟渐渐苏醒，他看到了前方的飞船，追上去后发现是自己的父亲。二人面带笑容，一起回到了光之国。